现在在机场了，然后我们要等下去 lounge 里面。现在我们要进去 lounge 里面。现在进来了 lounge。佢哋唔系讲，佢哋唔系讲，佢未讲到。我谢师傅，可以扔啦。OK， 我要拿东西吃。这里也有，它里面长这样。吃午餐。然后等下就要起飞了，看到吧？嘿，啊，吃了，拜拜。现在我们出去了，要去 gate。拜。Hello， 现在我们要去我们的 gate 了，我们 gate 在 gate 八。要去哪里？要去哪里？我要去 gate 八。不是，我们要去哪里玩？我要去上海。Yeah， OK， 等下搭飞机见，拜拜。然后现在两点了，明天要去 Disneyland。 我外面冷，等下给你们看酒店。 OK， 拜拜。现在来一个 room tour。 首先转左会看到一个厕所，不错，干湿分离，然后有毛巾。然后这个是我半夜两点的我。然后来到这里就是多一个镜子，可以照一个。然后这是我行李箱，这里是一个蛮大的两人房，我跟我妈妈一起睡，所以就是这样哦，所以就大概这样。然后明天早上要起床去 Disneyland 了，所以就明天见，早上再拍早餐给你们看。就很简单的吃一个粥，然后还有最好是还有西红柿炒鸡蛋，然后看中国新闻。然后这里吃自助餐去，就是这样。哎，明白了。哦呦，好，哎，有反应了。你的头发。我们现在
在走的是一个天桥，等到晚上玩好回来的时候，你们要从这个天桥。耶！要走路去，看到吗？城堡。现在要进去迪士尼里面，所以要排队。好，谢谢。我拿到 Frozen 的，你看，我又来到了第二个迪士尼乐园，然后现在有天不作美，有一点下毛毛雨，但是我们就慢慢走啊，我们计划就是慢慢走，慢慢看，没有要赶时间玩的意思。Hello， 易烊千玺来过的地方。这件给我看一下。生日快乐！十二月份是我的生日，所以我就可以跟这里柜台处，给他看你的身份证或者是你的护照，他就会给你了。我因为十二月份我就拿到，然后一起来的朋友哈，他们就会给你写一起庆祝。这里啊，很可爱，然后我全包都有。现在我进来呀，哒哒，超好的。然后风超大，刚下一点雨，现在没有了。Oh my god， 易烊千玺来过的地方啊，在这里。OK， 现在排队着，要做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们现在差不多到我们了，所以因为我们选最快的时间了，所以有这十分钟，很快很快就到我们了。看这里。我们刚好遇到那边一家猪啊，可是我们不要排在丁小，这里也有，他们在里面，还有这个啊，超可爱的。现在我来到了这个，因为它其实需要等五分钟，我们就直接进来了。然后这个、哦、我记得是之前千玺跟那个易烊专志一起来玩过了，他跟易烊专志一起，易烊千玺跟易烊专志玩过，不然我们来到五分钟就只需要等五分钟，我们就快点进来啊！啊，这个会很湿很湿很湿。真的好痒，我擦脸，马斯方车，我讲话吐烟了，看到吧？
来到了 Tomorrowland， and 我们要玩这个 Tron， 现在排队只需要二十分钟，所以我们就快跑来了。哦，冷不冷？Oh my gosh！ 我能，哈哈，超级酷的。紧张又刺激。我们买了一盒小龙虾口味的爆米花，在这里，Tomorrowland前面，小龙虾味的。现在我们走进迪士尼小镇要吃午餐哦，因为现在两点了，我们打算去迪士尼小镇看看一下。然后去迪士尼小镇是要拿你的护照跟你的那个门票哦，还要检查。OK。现在我们进来迪士尼小镇来吃我们的午餐，然后等一下还有一碗，我们叫三个，因为 我爸爸刚才吃了，所以就叫两碗。这里很温暖，然后等一下我们要去玩其他的设施了。OK， 等了十多分钟，这个他们的招牌。OK， 现在吃饱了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出去。去回迪士尼里面，现在才三点下午，对。然后等一下我们要去玩哦，还有去看看走走。然后七点多八点这样我们要去等烟花。现在我们要旋转木马，然后我要到我们了。Yes。现在天气，现在气温是八度。您的幻想曲旋转木马之旅即将结束，在完全停止转动以前，请大家坐好并扶稳。现在我选这个。OK， 现在我开始放钱。这边一秒、两秒、三秒，然后顺时针把手转六。是两个，噔噔，哎，关了，噔噔，米奇的 ，yes。进去了，你自己关进去的？你怎么进去的？从那爬进来了。啊，从那爬进来了，同志啊。对。我跟你说，他是你什么人？他坑你，他知道里面没有金币，他还让你进去。你跟他好好聊聊。哦，不能出来啊。没有，我刚才说里面有金币，然后他瞅了一会儿，一看没有，看让你进去了，他就知道这里面有陷阱。对，让你试一下。他知道的，他是知道的，他故意坑你的，你跟他什么关系？女朋友啊。你这么坑了吗？这个女朋友？啊？这样吧，你把他关进去。钥匙只有我有，他要出不来了，你给谁出呀？我就让他出不来。你早就腻了是吧？已经，行，从这边这个楼梯可以上去。再见，我来处理他。想不想出来？想出来，因为你还是舍不得他的是吧？你看到了没有？考验这个感情的时候到了。他可能不是那个真的啊，你是真心的。这样，你你唱首歌或者是跳个舞，我就能唱出来。真的不行，不行。我还是出来了。你在聊什么？关键是我想待在里面。你到底是想待在里面，还是想出来跟他一起快快乐乐？我现在想待在里面。哎，你看底下真的有金币的。哎，对，买了一个火鸡腿。在这里买的，在探险区买的，哇哦！我太爱了，我敢打包票。非常感谢大小姐。哎，别拿放了啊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再来把掌声送给无与伦比的林大小姐。下面，中国各国家，我可是一直想看哪个戏呀、啊。黄金在哪儿？时候黄金好。奉国王陛下之命，判处所谓的 Jack Sparrow 船长绞刑之。
烟火了，现在要走去找团他们，拜拜！我的第二个 Disneyland， 我很喜欢上海 Disneyland， 我觉得好过香港很多，所以就我很希望还再来。买了这个，现在上巴士，拜拜 Disneyland。